实在就是 SUM。大家好，我们是云顶虎尾油座汽车，我是中伟，为大家介绍这台是 Toyota 大鸭，店内售价是38,000。接下来介绍这台车的外观，这台车的头灯是鱼眼式的头灯，以及 LED 的日行灯。那这台车的漆面大致上维持的还不错。那这台车也非常贴心，有一个摸门的功能，方便你解锁开锁。再来是后车的部分，它后面有一颗倒车显影的镜头以及倒车雷达。那它后车厢的空间也非常的够用，蛮适合一般上班族或者是说业务型的人来做使用。那这台车的引擎也维持得相当的不错，那也通过我们业师第三方认证的通过。再介绍这台车的内装，它的整体内装饰板都维持得相当的不错，那它的功能也非常的多。这台功能有影音的快捷键，然后胎压侦测器、车速器以及抬头显示器，然后这台机子也有导航跟倒车显影以及一些蓝牙影音的一些功能等等。那这台车也有恒温冷气。那目前里程实保71,426。那它的后座空间也非常的大，蛮适合新手妈妈载着小孩上下学。简单介绍完这台2015年 Toyota 大鸭，店内售价是38,000。我们是云顶虎尾油座汽车，喜欢我们影片的朋友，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并且开启小铃铛。现在来 SUM 买 Yes 认证车，周周抽 Switch 哦。实在就是 SUM。